小儿疝气术后要是咳嗽怎么办？王肖倩，主任医师，小儿内三科，聊城市第2人民医院。小儿疝气手术后出现咳嗽，说明可能合并了呼吸道感染。频繁剧烈的咳嗽、打喷嚏对于手术伤口有影响，严重者可以造成切口撕裂，此时应立即向医生告知病情，请医生协助治疗呼吸道感染，使用必要的抗感染止咳、镇咳的药物缓解症状，也可以雾化治疗。同时要做好生活护理，让宝宝多休息，减少哭闹，清淡饮食，适当补充水分，大便通畅，衣被合适，保持室内空气清新流通，室内温度湿度适宜，保护好伤口。可以用善带加固手术伤口包扎，比如用盐带、沙带压住伤口，定期术后伤口消毒、换药处理，观察伤口有无渗血、裂开，避免伤口炎症感染，及时观察小儿病情变化，有无发热、咳嗽是否加重，随时与医护人员保持沟通，避免意外情况发生。专家提示，小儿疝气手术后出现咳嗽，说明可能合并了呼吸道感染，咳嗽严重者可以造成切口撕裂，应立即向医生告知病情，加固伤口，使用必要的抗感染止咳镇咳的药物缓解症状，同时减少哭闹，保持大便通畅，加压保护伤口，定期术后伤口消毒换药，避免伤口裂开及感染。